出去再多剩个几斤也没事儿，是不是？嗯，好像这比芝麻城的多。下下下。这这他我这你说这边旱哪了？这旱的冬天呢，我上家去。这为啥呢？大盘蒸点儿呢，蒸点儿这个。八斤蒸，八斤来那个啥。八斤不能吃，我说吃不能吃呢。他这他这个蒸钱，这个牛肉饭，你看那个牛肉加的，我一看那牛肉加的。干面，干面啊，干面啊，这做做饭干的好，干饭呢，我打一锅水，我这个这个这个做出来好呢，这个。